难不死必有后福，我们今天要聊的就是英国首相强森，他对于这八个字应该很有感哦。那国语他可能听不懂。好，无论如何，我们来看，身为全世界第一个国家领导人确诊了 COVID-19 肺炎，然后他一开始是隔离，后来病况恶化，还住进了加护病房，但他最终挺过来了。现在的他啊，这个已经复工了，重新回到了唐宁街来上班去了。但是呢，他因为病了一场，民众对他的支持度创下新高。而最新的好消息是，56岁的他又生宝宝了，喜获麟儿，好事连连。那这个强森，他被称为英国川普哦，自信力爆表，然后呢，口不择言，感觉都很像美国的川普。但他这样的人格特质在英国人心中非常极端，非常喜欢他的也有一群人，死忠的铁粉；不喜欢他的也有100种理由，甚至连他头发好乱，可能也是。但是这位非常特别的英国首相，今天的大世界话题，我们就带您快来看。我们首先来看看啊，这个是他双喜临门了哦。首先带您看第一喜，当然是他痊愈了。他走过了肺炎疫情哦，然后呢，他历经了重症，很多重症的病患是救不回来的，他救回来了。然后呢，不但救回来了，他重新回到了他英国首相的岗位上。同时他还迎接了他的一个宝宝了，他的未婚妻，他们还没有结婚，他的未婚妻呢帮他生了一个宝宝，男宝宝啊。然后呢，他非常特别，这个强森是一个风流韵事非常多的一位首相先生，很特别。如果他这样的一个风流韵事，你把他放在台湾的政坛，这应该早就被淘汰到哪边去，被骂翻了，镜周刊每天写他了，跟踪他，但他无所谓，甚至他把他的小三带到了这个官邸里头住在一块了，他就怎么样跟我嘛，怎么样他就是我的女朋友嘛，你拿我怎么样。好，这个是国外的，我们这个风土民情不同啊，民情不同，他们很能接受，他们是一个浪漫的国家。好，那他的未婚妻帮他生了一个宝宝，那他的孩子现在很多这个有记录的据说有6个，但是没有记录的没有人知道。我们看他结过2次正式的婚姻，然后这是第6次当爸爸了。他跟他第二任的太太有4个孩子，然后呢又跟外遇女朋友也有1个孩子，所以本来就已经5个了。然后呢，这回又是一个新的女朋友，然后又生了一个宝宝，所以呢现在有记录的有6个孩子。但是呢，为什么最近有一个名人，在这个英国非常知名的喜剧的一个这个影星哦，在他的 Twitter 当中，他恭喜首相又喜获麟儿，然后他怎么写？他说恭喜这个首相 Boris Johnson， 他迎来了他第187个孩子。为什么第187个？因为强森曾经有人问他说你到底有几个孩子，问他几个女朋友，他就说哎呀，差不多这样个。然后呢，大家对外公开过4个女朋友，但是没有公开的不晓得有几个。然后大家就问他说那你到底几个孩子呢，他就不说。你几个孩子为什么不说啊，你是不知道吗，还是不能说？不知道。所以呢，就有人嘲讽他说恭喜他生了第187个孩子，就乱讲话乱嘲讽他。好，不过无论如何呢，有宝宝很开心，这是开心的事情。然后他的这个病又好了，也是开心的事情。那对于一位政治领袖来讲，最开心的应该是这件事情。我们来看看强森的支持度，他的一个民众对他的信赖度，在他大病一场回来之后不断飙升。好，我们来看到了，这个是保守党政府，因为英国最近这个脱欧不脱欧，歹戏脱棚，所以他们的政治领袖的一个支持度都非常低。像是梅伊当初他的支持度只有10%，有90%的人不喜欢他，他的支持度只有10%。但是我们看到，当这个强森接了这个保守党政府，他当了首相之后，他的保守党政府呢，他的一个支持度是36%，比起梅伊当然是不错啦。但是呢，36%的支持度对一个国家领袖来讲还是偏低。但是在他4月份生病回到了首相位置之后，他的支持度飙升到52%。往上飙，当然很多人分析说，可能是因为看他生病好可怜哦，同情票。但不管嘛，这种政治的支持度不就是我就是支持你，我管你什么原因，我就算是看你可爱，我也可以支持你啊。然后呢，不支持度也非常特别，掉到只剩下26%。哇，这个数字非常惊人。因为呢，你去分析他的一个民调数字的构成，到底是谁多支持他了？
如果是反对你的人支持你了，哇，那你真的太了不起了。因为通常是中间选民，本来我对你没有什么好恶的，我愿意支持你，这样很合理吗？通常支持度的增加是来自这个。但强森的支持度是本来不赞成他、讨厌他、反对派，突然变成支持他了。我们来看支持他的部分，有工党的选民，他是保守派嘛，他保守党，工党的一个选民居然有22%转而支持强森，所以呢，大家就说强森这回啊，这个大难不死必有后福，因为他囊括了很多本来反对他的人，现在反过来支持这个强森政府。我们就带你来看看，这是强森最近好事连连。生小孩了，55岁英国首相强森喜获麟儿，让低迷好一阵子唐宁街终于盼到久违的好消息。May I say congratulations to the Prime Minister and Carrie Simmons on the birth of their son. Both mother and baby are doing well, and I'm sure the whole house will want to join with me in sending congratulations and our very best wishes to them. 除了国会送上祝福，社区媒体也多网民感到振奋人心，但也有不少人喜气之余不忘大酸强。像是英国体育主持人兰克尔在推特发文说，难怪首相今天没去备询，生小孩这个理由够硬，最后再补一个恭喜。另外还有英国喜剧演员戴维巴蒂尔也发了一则推文，酸度更是破表，他说恭喜强森生了第187个孩子，虽然文中的数字太夸大，但这么酸其实也不是没有来由。 How many children do you have? Look, I love my children very much, but they are notthey are not standing at this election. No. And I'm not therefore going to comment on them. Are you fully and wholly involved in all their lives? I love my children very much. They're not standing at this election. You, and I put these questions great respect, to you. Great respect to you, Nick. 说辞反复又结巴，牛头也不对马嘴，强森到底几个小孩一直都很神秘。不过外媒对他的感情史有进行深度分析。强森在牛津大学念书时认识了第一任妻子，贵族出身的莫斯廷欧文，两人1987年结为连理，1993年离婚。同一年，强森认识了第二任妻子惠勒，两人育有4名子女。但在这段婚姻期间，强森还曾跟外遇对象生下1名孩子。直到今年2月，强森跟惠勒达成离婚协议，3月份他就宣布和现任女友西蒙兹订婚，如今再添1名男婴。因此，在已知的数字当中，强森总共有6个小孩。他的风流韵事丰富，不少英国民众因此对他的为人打上问号。 Boris has his faults, but he also has huge assets. He's a great campaigner and he's a winner. 强森顺利当上首相后，坚持强硬脱欧引发民怨，再加上肺炎疫情蔓延之际，强森还语出惊人，表示英国会有60%人口染疫，吓坏英国民众。Many more families are going to lose.Loved ones before their time. 英国祭出佛系防疫，让疫情初期的英国民调显示，大多人都不信任强森的领导。不过，当英国疫情加剧，4月初的民调显示，强森保守党政府的支持度从去年的36%飙到52%，不支持度只有26%。而且3月底，强森自己确诊肺炎，一度送进加护病房，也确实为他加了不少同情分。We are now beginning to turn.The tide. If this virus were a physical assailant, an unexpected and invisible mugger.如今强森大病初愈，强势回归岗位，加上劳莱得子，可谓双喜临门，也为英国阴霾的疫情增添喜气。三立新闻陈立东。好，当然我们这个人在台湾看强森，会觉得这位外国领导人真的很特别。像我每一次看到他，都好想帮他梳头哦。但是其实他就是一个非常走自己路的人哦。那我们就来看看到底呢，强森在他自己的人民心目中会是一个什么样的领导人？好，那么其实呢，英国人民对于强森喜欢他的非常喜欢，这个不喜欢他的可以找10000种理由。好，我们来看对他的评价非常两极化。通常大家看到他就会说，哦，他是一个大炮性格的一个政治人物。然后呢，他常常是有话就说，然后常常讲的，因为可能没有经过大脑，没什么想就说了，所以呢，常常他讲出来的话争议也非常多，所以大家对他的印象就是他这个直言不讳，但是呢，同时间他讲话也非常逗趣，非常风趣的，他常很多的幽默，但他的幽默有的时候又会被人家讲他幽默的好像不是很恰当。比如说当初大家问他要不要来竞选首相，那个时候他怎么说？他说我去选首相的几率
就像是你在火星上找到猫王的几率哦。然后呢，他自己觉得很好笑，呵呵呵还笑。然后大家想说你到底什么意思？但反正他意思就是不太可能。但他有没有去当首相？有嘛？那然后呢？他还曾经做了一件瞎事哦。那个时候他是伦敦市长，然后呢，他是要宣传奥运，伦敦奥运，然后他开心说，这个英国代表队在伦敦当，在这个奥运当中拿到了金牌，很开心。然后他很开心，他怎么庆祝呢？跟一般人这个香槟塔切蛋糕不一样，他说我要做一个高空滑轮，然后来庆祝。结果呢，他就拿着这个英国的国旗，然后这个溜过去的时候呢，哎呀，好糗。轮子卡住了，所以他一个人被卡在半空当中，好几分钟下不来，然后就很尴尬，因为所有记者都在拍他，然后一个人掉在天空当中，然后腿还一直晃，他胖胖的嘛，然后就尴尬，然后一直挥国旗，然后尴尬了好几分钟，然后所以呢很尴尬，然后再来呢就是他头发很乱，这也是他的特色哦。他曾经获得了这个 GQ 最有影响力的男人，然后他还曾经讲过一些言论哦，这喜欢他的人会觉得他好幽默，不喜欢他的人就说你看你在搞什么。好，他怎么说？那个时候他在竞选。然后他就说你投票给我，票投保守党。然后他说票投保守党的好处呢，就是你老婆胸部会变大。所以呢，这个女性主义者就会说，你看你物化女性。然后喜欢他的人就说，哈哈，他好可爱，好幽默。然后呢，他也讲说，如果你票投给我的话，就增加你可以买名车的几率，就意思就是你会变很有钱啦。所以那这一点呢，当然他讲这样的话，又被人家找到小辫子说，你看这个人口不择言。所以呢，不喜欢他的人会觉得他狡猾多变，然后口不择言，讲一些有的没的争议言论。那我们就来看一看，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过去会形塑成这样一个人。我们常常讲说，一个人就是他过去所有历史的加总，然后呢，他过去所有的经历，他会变成一个他今天这样个性的人。我们来看他的过去哦，其实他是一个很特别的人。他的过去，他其实本来是双重国籍，他有美国跟英国的国籍。为什么？因为他出生在美国纽约，那时候他爸爸呢在美国念哥伦比亚大学，然后呢，所以他就出生在纽约，然后他一直是到2016年，他才放弃了他的美国国籍，也是因为他选举嘛。然后呢，他的一个家族，他就是一个富二代，他爸爸妈妈好有钱，而且他爸念的是哥伦比亚大学耶，也是一个非常高级知识分子，所以大家形容说他就是一个含着金汤匙出生的孩子。他家非常非常有钱，然后呢，他自己也是非常会念书，甚至呢，他还有一点王室血统，在英国有王室血统，就觉得高人一等，因为毕竟他们是一个有女皇的国家哦。然后呢，你看他念的是伊顿公学，伊顿公学是什么概念？就是连查尔斯王子、威廉王子都会念的伊顿公学，所以呢，你看要一点背景才念那学校。他要念牛津大学，他就完全就是一个学霸。然后呢，在学校里头呢，他又是一个风云人物哦。他是学生辩论社的主席，难怪他舌灿莲花。然后又非常会运动，他是橄榄球的健将。所以当初呢，他第一任太太娶的是这个学校里头的校花，所以你就知道了这个人啊，他人生当中应该不知道失败这两个字怎么写，他一路非常顺遂，所以大家才会形容说他一个自信心爆表，然后呢，他完全走自己的路，因为他觉得我不需要管你们啊，我的路就是这么好走，我要选什么我就选得上。当初他脱欧的，他是一个这个大将，脱欧大将，大家都觉得怎么可能脱欧？你看有没有脱欧？是不是他就办到了？所以呢，这样的一个过去，非常顺利的过去，形塑了今天一个非常特立独行的强森首相。And in spite of all the suffering, we have so nearly succeeded. 说话依然铿锵有力，头发还是一样蓬松。英国首相强森大病初愈，强势回归，引发各界高度瞩目。因为不久前他才刚从鬼门关前走一遭。Boris Johnson remains in hospital and in intensive care, but he's described as being in a stable position, breathing as on his own as he battles COVID-19. 强森四月初还一度命危，所幸没几天病况好转，让这位英国狂人重新站上政治舞台，从头发的蓬松度到肤色以及言行，可说是有87分像。They're saying Britain Trump. They call him Britain Trump, and people are saying that's a good thing. That they like me over there. 1964年，他就是在纽约出生，这是因为爸爸在美国哥伦比亚大学读书，让他在2016年之前其实一直都拥有英美双重国籍。但他家中的多元文化可不止如此。据传，强森父亲具有土耳其、法国以及
17世纪英国国王乔治二世的血脉，母亲则拥有犹太血统，因此强森就曾自称为熔炉里诞生的人。他年幼时患有严重失聪，念书时不得不借助助听设备，但受到父母的鼓励，参与上流社会活动的影响，强森从小就梦想成为世界之王。接着他也进入英国名校伊顿公学，展现善变聪明的一面，虽然经常迟到，个性不可一世，但仍然是常拿奖学金的学霸。1983年，强森进入牛津大学，既是橄榄球场上的健将，也是辩论社的主席。毕业后即进入英国大报《泰晤士报》担任实习记者，虽然被爆料过捏造访谈内容，也无伤他的政治仕途。Boris Johnson, the next mayor of London。在当首相之前，强森当过外交大臣、国会议员，还有伦敦市长。只是当官的强森却经常闹出不少笑话，讲话带着种族歧视，引来社会观感不佳。但当记者前往他家要追问相关议题时，大家万万没想到他居然使出这一招。You like a cup of tea? Yeah, sure. You go on, have a cup of tea. Thank you. Do you regret? Would you like a cup of tea? 英国下午茶攻势让记者群措手不及。强森的言行，英国国内评价两极，拥护者热爱他的直言不讳以及风趣言论，批评者则认为他只是个喜欢争功诿过、政治主张多变的政客。但无论强森是什么样的人，最终还是成功吸引各界大量目光。三立新闻，陈德不懂。